在广东一高速上，货车侧翻了，但是呢，疑似没有放置警示三脚架和路障，白车为了躲避，只能实线变道啊。后面的小米汽车因为安全距离不足，将白车撞得连翻了10圈。我的天哪！难道我应该舍得？他们都那么好看，一个当小妾，一个当土床丫头，多美的事儿，谁愿意？慢点，踩刹车，慢点！我的，让你慢点，踩刹车，黑你踩，踩刹车。什么？又获奖了？5星健康车？你说这玩意儿谁研究的呢？越开越健康是吧？恭喜车主们有福了，以后你身体越开越健康，好。小资啊，他又来了，智能眼镜，重量27.6克，小字不含衬片，也就是不含镜片。哪个大聪明想的眼镜的重量不含镜片的？可能这是某家公司新的测量方式吧，反正我是没见过。小米人真多，看。都满了，都挤不过去，都挤不过去都，人太多了。看看，大品牌，高大上。我今天又来到孟马汽车小镇，让你们看看光辉神车供不应求的现状。看视频。孟马汽车小镇都是光辉神车，这就是供不应求，整个这个停车场都是啊！你看现车至少有几百辆，里面你看全是光辉神车，全是那边的一大片都是光辉神车。没有任何公司、任何品牌可以凌驾于法律、良知和公共安全之上。昨天你销售好，并不代表你现在和以后销售好。看看你喋喋不休的股价，看看你口碑崩塌的现状，一切的答案自有定论。妈呀，这洗衣机是咋了？到处流泡沫，电关了都不管用，还在这里运转。赶紧帮我看看，谁知道了？看看，这是小米的排废水的管子，一直流水。如果不是我这个下水道堵，我都不知道这个玩意儿一直流水，流1年多了。小米净水机，就小米的东西，我觉得坑太多。1亿的红包说发就发，真是大气啊，有钱任性啊！但是我就想问一下，双11的时候，消费者11块1秒杀到的冰箱，你们什么时候发货呢？兄弟，就你这25年就跑1000公里的小米苏7 Ultra， 你知道3天前能给你多少钱不？多少钱？就3天啊，我估计得给到50多万，但是这3天就得掉20多万，就能得掉20多万呗？为啥呀？为啥？那你为啥卖车，兄弟？咱说句实话。我说你这车都新车落地多少钱？得60多了吧？60多呗。你现在你说现在的行情，这就是这数人。他是为啥卖你不知道吗？关键吧，我没回他怎么掉那么多钱呢？那他不就是因为有那个视频吗？那视频他那个是舒淇，不是我这个。你看啊，现在所有全系行情二手车在现在二手车范围内，全都是往下走。整天就知道模仿这个对标那个，人家乔布斯穿牛仔裤开发布会是因为人家喜欢穿牛仔裤，你穿牛仔裤开发布会就是因为人家乔布斯穿牛仔裤了。人家马斯克创业初期的时候，人家比较艰苦，人家睡地板，你也跟着睡地板，是因为人家马斯克也睡地板了。自主创新你是一点没有做到，像素级别的模仿你是做的比谁都好，结果呢？做出来的产品拍出来的照片比马赛克还模糊，长上点心吧。小米这个质量我真是服了啊！这个洗碗机刚买不到半年啊，你看我家博士的对吧？这个博士的西门子的，然后我就是因为相信雷总，然后我把西门子换成了小米，然后刚才我来进厨房，就突然发现这个洗碗机，这不是现在状态啊，就是这个洗碗机。它这块亮着在运行，然后还剩15秒，这个门是自动打开的，这块我一摸有热气，就给我吓得就它在运行中它自己打开了，往上冒热气，你知道那种感觉吗？如果说你不在，那咱是不是害怕它往外喷水，对不对？
虽然跟雷总关系不错啊，但李副总对吧？这么多粉丝，这么大牌面，他肯定也得给咱修。但这事儿为啥我选择发出来呢？得让大家都知道啊，对吧？我得说呀，让大家好知道这出现了这么个情况，帮他改进产品，对吧？然后我就因为这是我媳妇儿买的，我也不常用。然后我就问我媳妇儿，我说你去找小米售后吧，啊，你让他来处理一下子。结果我媳妇儿说。我现在问你这事怎么处理？为啥我不能录到？因为我们开车想录自媒体的 vlog， 他开到一半，完了就4S店提上2辆新车，刚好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放大视频，正好有个黑点。这个问题你得承认呢。现在就是不是你承不承认这个问题？谈不妥。你看他老说光环的事儿，不正面回答问题。警官，你别光看我呀，那都是你们来处理，咱意思是一报警之后是警察处理去，你们就不管了。那个事情是不是别说的那样吧？就是给别交车之前，就是有那个东西吧。你看，你说正面回答，你不用就说是说再说其他东西。打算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啊？我们只能给到3万积分，就只有3万积分，完点击处理，只能这样吧？你可以正常去维权，维权途径也很多，实在不行还有更底的呢，去法院去起诉。现在就是警察来了啊，事儿也说完了，他们不正面回答问题，跟东号42116那个客服一样回答。他们小米公司应该有统一口径啊，统一口径，这说什么问题不正面回答。现在你看不见，又给我亮着，没人管我了，我现在不知道咋干了。哎，有人管我吗？啊？是，我说你们啥意思？这客户不接待呀？没人说话呀？不是沉默是啥意思啊？谁处理我们的事？警察也来了，我现在否决了，进来都没人搭理我，这没人管，这是常态。我就说了嘛，一直晾着我们，这11点50进来都有10分钟得有啊。来看个问题，小米预期大灯没错吧？看背面，发现问题了吗？它没有更换转向灯、照明灯的开孔，这是其他车的大灯，转向灯坏了，拧开换一下几块钱。这是照明灯，同样拧开也能换，便宜的几十块，贵的100-200块。我就想问，预期的这些设计师们，你们把大灯设计成这种一体化的，除了增加维修成本以外，还有什么好处？转向灯、照明灯坏了以后怎么办？答案只有一个，换大灯总成，一只6566，老天爷666啊！刚开2个多月的小米 Y67， 出现左后车门打不开的故障。车门这些全部都是打开的，设置也都是对的，但我的汽车的左后门打不开了。你的手机连在车内，流浪的动作打不开。右后门能正常开启。左后车门开不了。只能在里面解锁能打开，关上就打不开了。后联系了 App 客服，重启了车机都没用，只能去售后维修。有没有同样问题的车友啊？